此前报道的美国实验室猴子运输途中逃跑一事有了最新进展。据艾特海克新闻援引美媒报道，当地时间21日，美国宾夕法尼亚州一辆运送100只猴子前往实验室的卡车发生交通事故，导致4只猴子逃跑。他很担心从猴子身上感染了病毒，目前已经注射了狂犬病疫苗和抗病毒药物。米歇尔说，22日晚，当地警方宣布逃跑的猴子已被找到。美国疾控中心表示，有3只猴子已被安乐死。善待动物组织24日表示，美国农业部已对此事展开调查，该组织已提出投诉。据悉，这批猴子来自非洲毛里求斯，系 Cynomolgus monkey。他们于21日上午抵达纽约肯尼迪机场，原本要运往美疾控中心指定的隔离设施。据了解，猴子可以携带猴痘病毒和猴逼病毒等。食蟹猕猴是临床毒理学研究中最广泛使用的灵长类动物之一。